中医这时候也可以介入啊，就是让大家的这个心情放松，对不对？中医蛮多这方面的药物的，然后其实也可以针灸嘛。针灸，因为可能人家不能每天来，然后我们这种时候就是直接就给他睡前的药物，包括那种安定情绪，然后释放压力的一些药物。例如什么呢？像我们就是经典名方加味逍遥散对，又是它就逍遥了。对，然后就是尤其是那种上班族压力很大的，然后还有像那种柴胡桂枝龙母汤，柴胡桂枝龙母汤，然后这一类的，它有一些重症安神的，因为有一些人他是比如说身体里面的一些刚刚有讲到说，可能他是维生素不足，微量元素不足，对，所以我们会用这一些东西来补，然后还有一部分其实是营养不良，然后所以才会古代有说什么用猪尾巴，对啊，对，但是用猪尾巴来治磨牙，其实以现代的观点来看，应该是没有效的。然后，但是因为可能古代有一些很多是因为营养不良的关系，然后我们中医有一部分是说，因为他心血虚，就是属于营养不良的这一块，然后导致他没有办法正常的启动那个入睡的途径，然后所以才变成睡不好，对，然后对，不然因为其实磨牙在中医来讲是认为啊，就是第一个怀疑的都是他可能有寄生虫感染，然后或者是说他可能肛门附近有疾病，就是因为中医讲的上口跟下口两个是有点连通的，所以下口出现疾病的时候，后口出现疾病的时候，我们的上口可能就会跟着有一些那种想要去。比如说，因为可能肛门口有瘙痒，或者是疼痛，或者是一些不舒服的感觉，然后口腔就会想要用一些咬的动作来把这个感觉排除掉。是好，所以用一些穴道按摩可以缓解一些睡眠的问题吗？穴道按摩的话，头顶。或者就是这个百会穴，这个是没办法安神的人，就是他可能睡觉前就是脑袋一直在想白天的事情那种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在这边的穴道，好，然后还有一个是那种压力很大的那一种人的话，我们就一样是按那个神门，就是在那个我们中间这个韧带的侧面，跟在偏小指的这一侧这个凹窝的地方，对，这个是释放压力很好的穴道。好，那所以打鼾或磨牙大概就是跟心理因素占的比例还蛮重要的，所以一定要去想到自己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。那另外的部分，有一些人会讲梦话或者是梦游。这个跟磨牙打鼾会有相关联性吗？梦游的话，通常也是有点相关，就是他睡眠本身的品质并不是很好，才会出现梦游的状况。那还有我们打鼾的人，事实上有去注意到，就是说他如果睡前有在吃安眠药的人，或者是睡前有喝酒的人，也特别容易会打鼾。那是因为肌肉过度放松，所以会导致所谓的打鼾。那这些人事实上他有可能会出现所谓的梦游。好，那在牙医的部分呢，张医师，在牙科方面来讲的话，我们目前没有说直接的研究，就是说磨牙会跟这个梦游有没有关系？对，但是就是刚刚有院长所讲的，就是说其实因为你就是睡眠不好所以才会产生以下那些。而且有一些人他因为睡眠不好，所以他仰赖安眠药。那有一些安眠药可能会造成你有一些种种的行为，例如说梦游。对，现在很多人在服用的一种就是促进睡眠的起始期的那种安眠药，事实上它就有很多的案例出现梦游。是，对，而且有些人是改了另外一种安眠药就好了。对，没错。对，好，所以就是还是要知道说自己大概生活形态，然后你吃的药是什么样，其实要做一点调整哈。最近有一种发明叫做通鼻止鼾器。陈院长，这个是可以止鼾的吗？我们止鼾器的话，事实上有很多种哈。那通鼻止鼾器的话是戴在鼻子上面，然后它借由增加我们鼻翼的张力那打开我们的鼻腔，让我们鼻腔比较顺畅。不过如果它阻塞的部位是在喉咙，那当然就是没有效果。那如果是在喉咙的话，有所谓的口腔的止鼾器，它是类似像刚刚那个江院长提到的所谓的咬合板。那它类似，对，那它可以让我们的舌头是往前，然后下颌也往前，那可以增加我们呼吸道的那个大小。是。那另外也有所谓的电子止鼾器，它是类似像一个手表戴在手上，
那它是透过听到的声音的大小，然后它会产生电流刺激你，让你醒过来一下。所以睡眠品质也这样不好，就一直被叫醒，一直被叫醒。它的好处是让枕边人可以好好睡觉。可是真的打鼾的后来我那个人倒是们发现说，真的，你如果枕边人在打鼾的话，你稍微动他一下，他改变一个位置会好一点点。没错没错。然后这时候我们就赶快睡，睡之后他又开始打鼾，就碰一下，他会稍微好一点，对，就是类似这种效果。整晚也睡不好，一直被叫醒。结果2个人都睡不好。好，所以刚才讲的那个通鼻止鼾器，也有人说佩戴之后可以改善磨牙。对，就刚刚所讲的，就是那种口腔型的止鼾器。是对，因为你把你的下颚颌骨往前，那所以它就会造成你的这个颞颌关节是松开的，那你就这个肌肉它就不会办法施力，是对，你的闭口肌跟开口肌就是松弛，那它就可以达到一个就是防止夜间磨牙的效果。是好，那总的来说呢，打鼾的问题看来是比较复杂啦因为你打鼾，尤其如果牵扯到睡眠呼吸中止的话，那它可能对于有三高的朋友会蛮危险的。没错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对三高的朋友会特别危险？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的时候，就会造成我们血中的氧气浓度是会慢慢下降，二氧化碳的浓度也会增高。那这种状况下，我们的肺部的血管也会收缩，那接下来就是周边的血管也会跟着收缩，然后就会产生所谓的肺部的高血压以及我们周边的高血压，那间接的就会造成所谓的中风啊以及其他的问题出现。现在蛮危险的耶。对，甚至他们如果说出现呼吸中止的时候，有一些人甚至有猝死的案例发生。而且我之前听到哪个医学中心的这个医生讲说，有人呼吸中止的秒数可以达到1分钟还是什么的。没有错，我们有发现。对，这个太长了吧？对，就停止呼吸了1分钟没有错，没有错。像这一类的人，就是所谓的猝死的高危险群，要非常的去注意。一般来讲，大概停个几秒钟。5秒、10秒，我们刚刚有说过，所谓的超过10秒钟就是定义为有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。对，哇，所以在院长你自己的这个临床经验，或是看到的这个 paper 当中，呼吸中止最长的多长？现在没有一个所谓的 paper 有说所谓的最长的多少。那我自己的病人里面，大部分都是大概20-30秒比较多。20-30秒，其实20-30秒也蛮长的耶。停了20-30秒没呼吸，然后再呼吸，而且它一个晚上的频率多少，其实也有关系也有关系。我们轻度、中度、重度就是看它发生的次数来讲。那轻度是一个晚上发生几次？只要超过10次以上，就算是轻度了。轻度，那重度是几次以上？超过20次、40次的话，哇，你一个晚上停了20次、40次，而且每一次都30秒以上，你整个晚上没在睡觉啊？对，没有错，他的睡眠品质就非常的差。可他又不会醒。因为他很累，所以他不会醒。那如果他不累的话，他会一直醒吗？不累的话，他肌肉没有放松状况下，事实上出现所谓的这种状况就比较不会。对，没有错。所以等于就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也不能太累。可以这么说吗？可以这样说，可以这么说。我有遇过一些病人就是问他们睡眠的情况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中医一定会问他睡眠。是。然后那个男生，比如说夫妻一起来，然后男生就说他整晚都很累，他一倒下来，他坐在椅子上他就睡着了，他明明整晚都睡得很深很熟很好，而且打鼾打得很大声。对。然后他老婆说哪有你吵死了，然后就是其实细问他的睡眠品质真的不好，可是当事人都一直以为他睡得很好。对对对。所以他也不会想要去求医，说他是不是要处理他睡眠的问题，就是这样，就是他完全没有 sense 到这种状况，而他可能也要去看他到底有没有三高的问题对，然后因为台湾三高族群太多，而且有部分人是隐性的，他可能也不知道自己有这方面的。像这样子的人，他白天可能起来的时候，他还会觉得头很痛，因为头整晚是缺氧的，然后记性还会特别的差。然后就白天工作效率一定是很差的。所以如果说自己觉得自己老公就是怎么都懒洋洋的，工作都提不起劲的话，可以去检视一下他是不是睡眠出问题。是。好，那人的一生当中1/3的时间都在睡眠当中度过了，那当然要让我们的睡眠品质提升我们要及早去发现自己的问题，然后赶快做治疗这个是最重要的。非常谢谢今天的健康顾问团，谢谢观众们收看。下一个单元同样非常精彩不要错过了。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了。